苗栗县三万乡长文子强涉嫌利用潘里乡公所采购案，去嫖去塞亚公所土地来案一条呢，特别展现前日对人的机会数风暴。昨晚早晨系数到检调人员的搜索，特别带过去调查。检察官调问过后，因为文子强的犯罪嫌疑过大，特别有逃亡韩国屯业的枪法穿针的疑点，昨晚部已经将法院申请羁押禁见，一切都定案的。苗栗地方法院裁定羁押禁见准的。不管是宣传三万减的税率，也是因为行政性的乡公所太了。三万乡长文子强不爱给当初建来传统乡镇的营销，只不过这次早晨才传出文子强有叔叔肥口同利用乡公所请个催人事案来输压人事风暴，实际让伊本地检署带状去侦讯，各位认真嫌疑状态本检方申请书啊。本署侦办苗栗县三湾乡乡长温姓乡长涉嫌违反贪污治罪条例等案件，于111年4月13日发动搜索，搜索的地点除了乡公所之外，总共有48个处所，那传唤的人次也约有37人次。本署也动员了8名主任检察官以及检察官支援讯问以及复讯。那讯后呢，认为温姓乡长涉嫌犯罪重大，那且有勾串证人之余，那申请羁押禁见。另外，这个也有查到吕姓的乡民代表，那也是涉犯贪污治罪条例犯罪嫌疑重大，有勾串证人之余，也是同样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那我们就等待法院裁定的结果。苗栗地检署表示，文子强利用潘里三万乡公所采购案，还有标注公所土地建置太阳能，佮还有增线前个催催验个机会，有数千判事个违法事情，有可能犯了贪污治罪条例、政府采购法，佮还有刑法下面一条催验嫌疑状态，没有可能会调整某组构成共犯同证人个可能，故所已经采取涉案部同法院申请书个经验。我们目前在清查以及调查中的标案大约在50件左右。目前清查的标案里面，其中也有包括到太阳能厂的招租案。那这个部分，本署将持续贯彻政府维护绿能产业发展的决心，那会杜绝相关的犯罪。一发现咩在十四年暗暝六点，客厅数啊，文志强担任两个三万乡长，因为新建三万乡公所太了，解决乡公所常年要主体判公的问题，同时在争取联姻的时节，同样惊险得到乡民支持联姻。只不过爱乡民以前是传出有可能贪污，本检方申请数啊，做本人当面唔到，下个新闻总之面，每日报道。